没看到这个，在底下挖了。大家好，九妹今天就带冬梅过来挖红薯了。她说要拿一点回去，拿回去摇番薯啊。这种天气摇番薯真的很爽。2、4、6、8，八根不是很大，但是摇番薯的时候刚刚合适这种。哇，搞到了一条了，你看里面的西瓜红薯啊。够了够了够了，怎么怎么越挖越多？够了够了，吃那么多干嘛？减肥啊！这种用来摇番薯，它是最好的。这一种不要太大的那种，太大你很难熟，像这种就刚刚合适了。现在就跟他去摇番薯了。带你们摇番薯啊！哎呀，掉了掉了掉了！怎么办呢？掉了。等一下，我再回来捡啊。再回来捡了。没要带他。带你们摇番薯去啊！小时候一样摇番薯的。你居然在下单真的？差点去撞到我的水果了。过这边来，过这边来。摇花死了，哇，好大一个炉啊！哦，小时候就是这里挖个坑，把番薯丢进去，那边又挖一个。哇，好多火啊！哎呀！丢下去，有见过那么大一个，做好记号哦。小红薯啊，掉得太宽了。妈妈就进了手，大概八个小时就可以了。我觉得20分钟就够了，火太旺。这些甘蔗，大一盆。用手吃甘蔗呢？这些甘蔗吃甘蔗，这种甘蔗它是清甜，又是上火。这种甘蔗它是清甜的，就是有点硬，比那个黑色的要硬，但是它更清甜。想吃不？有点想。哦，这盆甘蔗，我先来挑一根最大的。等一下，九妹她现在回去找刀了。这边看一下一根，来啦！来了，我去。跟伯父这边借把刀了，刀到了。我不是为了你想吃甘蔗，我能去吗？你看，还去借了两把，一个甘蔗刀，这个是甘蔗刀，对，甘蔗刀，这个小甘蔗，对。看剩哪一颗了？哦，这是我们的番薯吗？不是不是不是，哎呦，好新哦，我看它硬硬的。对呀、啊，大嗓机就是这样了。你先过来啊，累呀、啊，急呀、啊，烤红薯啊！哎呀！哎呦！哦吼吼！什么哇，这个哇，这一个，哎呦，好烫啊！哇，这一条好粉啊！我的手，哎呦哇，又呼呼的，算了吧，
好粉呐、啊！哦，哇，真的好吃呀、啊，很香啊！好糯、啊。不过里面还有十几条还没挖出来，还没挖出来。谁有那么大一个窑炉就让烤红薯啊？我们小时候一到晒稻谷的时候呢、哦，都经常拿那个红薯、就是、芋头，嗯，直接丢进去，嗯，到处去尝。对，现在这里就是这个稻谷的什么叫做丰收？不是那个根呢、啊？哦，那个梗，嗯，那个稻草的那个梗。普通话不会说，所以我家乡话我就差点要说出来了。好了，那我们先把那几十条挖。自己的挖出来吧，今天甘蔗也吃了，红薯也吃了，饱了。因为他们人都很少。这个叫做什么菜？春卷。春卷。越南春卷。哦，挺有特色的。鲜汤是吧？酸汤是吧？酸汤。来，老板。这拿。是我的吗？嗯，来，来吧，来。哇。这个海酸汤啊，它是那个酸是放椰子，还有柠檬，还有什么菠萝一起跟这个海鲜一起熬的汤，也可以的，又酸又鲜，就是酸汁是吧？这是老板在这边工作，然后又来找他，只要带人吃那么好吃。哇，好有特色啊！这个叫什么菜啊？真的，全部都是用这些很漂亮的这个竹篮子啊来种菜，这个生菜啊拿来卷的啊。这样吃是这样吗？这样，直接抓，直接抓，然后这个放着的人来。大口，哇！肚子饿的话没有胃口的，也可以看看九哥的吃法啊。好吃的，不会说话了。本身就是配菜，很辣是吧？吃不惯是吧？像那个芥末一样。嗯。谢谢老表，那么盛情的款待我们。去我们家，我们一定要杀鹅才行啊！谢谢老表啊，谢谢你的款待吧。有。这个是柠檬吧？嗯，对，这个是越南的。那这个放这个柠檬上去有什么作用啊？这个肉会更香，更啊？什么？干什么呀？啊？哎呀，看着炸给你吃，我这里有一碗呢。我要这三块啊，给他们小块，我要三块。它就是在竹筒里面的，你看，看到吗？嗯，就这样蒸的。嗯，对。那我跟大姨说，下回。嗯，好香啊，越南米。哇，这个米饭真的很松软。嗯，很好啊，感觉蛮做的蛮特色的。进去行吗？我进不了，我没有那个通行证啊，是吧？不是，买门票钱了。你这个多少钱？那三少一点嘛。300块。那你吃，我不要。真的不错，好吃吗？你吃点，吃吃去。这个就是八成熟的了。嗯，来再加一些。嗯，怎么看了？给我看看。来，12斤呢？12斤呢？40块呀。加一个就好，40块，现在80左右。每个都装袋子。好会做生意啊！他本来还差很多才够的，谁知道他又加多5-6个进去，哎，又差一点啊，又加多2个。
悄悄就得了一袋呀。嗯，好了好了，不要那么多了。哎，他们怎么是这个秤呢？这个秤怎么称？这个秤的。这个怎么看？怎么看？五斤多两。这里有五斤了、啊。我来看看啊。啊？这个。35啊。这个尾巴就确实好短的。卖我的三十五。像个巨鞭的。这没五斤啊。像个巨鞭的。我觉得没有五斤。巨鞭称的比较重。他这以他那个以他的单位来算的，我们这个。给钱了吗？是吧？给了，给了，给了，给了。这个方便啊，谢谢啊。你们三九吗？三九零吗？行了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行了，你看，他们身上挂有那些五九星，好多那个勋章啊，这也是他们抗战那时候的付出，有很多都付出了生命来保卫我们国家的安全。你看九妹差一点点就可以去国外了啊，差一块钱啊，那边是越南，这边是我们中国的。这都是抗战老兵了是吧？是不是老兵啊？哇，厉害啊！厉害啊！哦，都70年了。来，40年的老兵。以前你们在这里打仗是吧？嗯。哇，现在来看。我们从阿嬷进去吧。阿嬷。啊。好，向老兵致敬。你们是哪里的？哪里过来？贵州的。这是你们的这些荣誉是吧？哇！是为反击战厉害啊！敬一个礼。